天色已晚，咱们快上路吧。好，趁着夜色，我们悄悄出门，可不要惊动了街坊邻居啊。哦，说到这京城里的百姓，他们要是知道你今天走啊，不来个十八里相送才怪呢。京城的百姓，我于谦是对不住他们了。好了，走吧。走。见见。康叔，先停下吧。哇，好美的月亮啊！哦，于大人，多美的月色啊！啊。青天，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苏东坡这首词真是千古绝唱啊。还有一句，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宇，高处不胜寒。于大人。是啊，高处不胜寒，我于谦今日也要抽身而退，独善其身了、啊、真是想不到啊。得得得，又是我错了，是不是又让你想起朝廷的事来了？那倒不是啊，走都走了，不想也罢。嗯，这才像个辞官还乡的样子吗？嗯。有人来了。奇怪，好像是御林军吗？他们怎么会出城来了？是来追我们的吧？驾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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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皇上驾到！咦！于爱卿，于爱卿啊！臣不知皇上驾到，有失迎候，请皇上恕罪。于爱卿啊，你怎么就走了呢？害得朕啊连夜前来追赶啊！有劳皇上大驾，臣感念不已。臣心意已决，实在是愧对皇上一片诚意。哎呀，来来来，朕要跟你啊好好的叙叙话。哎，来来来，这，哎呀，来吧。于爱卿，今日你在朝上突然提出辞官还乡，实在是大出朕的意料。朕连夜追了30里地才把你给追上啊。皇上对臣的这番情意令臣惶恐不已。于爱卿，朕跟你也算是患难之交了。想当年国家危亡之际，是你和太后将朕扶上了王位，稳定朝政。北京保卫战，你更是身先士卒，克敌制胜，击退瓦剌，迎回太上皇，保住了我大明的江山社稷。这些年你和朕携手合作，同舟共济，推行新法，整肃朝纲，重振我大明。论功勋，于爱卿，你可是我大明第一人啊。哎呀，皇上过奖了，臣不过对朝廷略尽绵薄之力，实有愧于皇上信任，更有愧于天下百姓厚望啊。于爱卿，你我君臣二人也算是甚为相得，如今天下安定，
镇大名初见成效。元清，你却又弃朕而去，朕不知如何是好啊。臣已心力交瘁，体弱多病，难以担当朝廷重任，请皇上万勿怪罪于臣。月清，朕可不能没有你啊。皇上挽留之意，臣感激涕零，但臣去意已决，勿需多言，望皇上另选良才为朝廷效力。月清，朕是劝不回你了，请皇上恕罪。朕明白了，朕不会怪你。